来继续来看高等法院昨日审来宣判，中营集团的创办人张英发的威严有效，也就是张英发二房的姑囝张国伟会当来继承到张英发所有的遗产。不过，这个张国伟本人对拍赢官司这件代志是相当的冷静，敢若讲大家拢是一家人，剩的就交予法律。上尾的判决也确定，张国伟唔但当摕到遗产140亿，阁会当摕下到控股公司的股权，恐惊会来牵动到中营集团经营权的版图。我没有什么太大的意见啦，毕竟大家都一家人，所以基本上我觉得，反正就让律师跟法官他们去处理就好。中营集团争财产，张国伟阁正赢一赌，王子保守期主角是真冷静，不过外界拢伫咧注意，如果进入3审，开档若又阁赢，敢会去震动到中营经营权的版图？一定会有影响，但是影响到什么程度，还要看将来遗产怎么分配。因为遗产的分配是非常重要的。你即使拥有大部分的遗产，可是你拥有的是到底是持有巴拿马长荣国际呢，还是持有长荣国际呢，还是持有个别的股权，这就影响很大。张国伟若是赢，除了会当摕到140亿的遗产，更加关键的是会当摕到巴拿马中营国际股权，这间伫咧海外控股公司资产正1000亿，佫是中营航空上大股东，也就是中营海运的上大股东。即马兄弟4个人各持有2成股权，张国伟若是佫继承张英发的2成，到4成会比阿兄佫较济。这个哥哥派的这三个儿子呢，他的个别公司他也都分别有持股，所以并不是哪一家公司完全能够掌握任何一家子公司，这就是它复杂的地方。所以必须透过不同兄弟之间的结合，才会影响到股权的多寡。那股权的多寡就可以决定是经营权的胜负。财产免怎分，股权要如何领？咁真正会改变中营经营的版图。专家就认为，这公家受过头早，爱搁看，就看输甲稀咧的张国庆，敢会搁继续上诉？那真正搁拍起，这济财产的傲气，才会搁继续看落去。嗨，我是庄宇杰，想要看到更多的新闻内容吗？赶快订阅华视新闻的 YouTube 频道，并且开启小铃铛，跟着宇杰一起看新闻吧。